也就五年，我来到这个世界，再次我想给我的母亲最真诚的致谢。为了把我养大，放弃了她的事业，可是我却让她痛苦在每个日夜。外婆她告诉我，我的父亲早已死去，当时的情景我还记得，房间一片死寂。此情此景我已经不想再去回忆，还有我那些素未谋面哥哥姐姐弟弟。 Back to school 我不听话，让老师同学害怕，他们互相说悄悄话，我把罪恶都犯下。这画面一刹那乍现，像一只大雁，我怕见到曾经犯下错的那面。把力气带进学校逃学，我找到诀窍，警察把我找到，妈妈哭着说我还年少。那时我觉得所有人都跟我作对，我在我自己的世界尽情的落坠。离家出走的我那时还是未满十五，我大家逃学，我成为了全家人的耻辱。我讨厌约束，讨厌被禁锢，用最极端的方法让伤害过我的人记住。你是否有时觉得命运它对我不公，但有时又会学着在沉重里找轻松。我仰望星空，把过去冰封，我发誓绝不会像他们一样过得那么平庸。你我都一样，想永远名留青史。从小我就知道脚要踩地，天在头顶，脖子上仿佛看重一生，就像老鹰。不用害怕，黑暗战胜不了光，你保持真实就会得到爱的表彰。我想要什么，我会通过努力独立去争，不许像个孩子在我身后狂喷。